来看一个中年女人下班后唯一的快乐。请假不上班，找个地方快乐一下。终于时间归我自己了。坐哪儿啊？随便坐。好，那个辣的特辣，辣吗？你放辣椒了。这现切的肉我可以点点吗？可以进来。这是啥？是牛肉吗？菌菜牛肉。寻城。啊。那我怎么整啊？我自己端呐，我来几盘。我买好了，你端过来。我听不太懂你说啥。现在不在家。有没有那个散篓子？散篓子，就是那个散白酒。没有，只装到那里。那我看看吧。那个是高度的。喝点呗，只要认干，哪天不挣百八的。哎呀妈呀，这筷子比我个儿都高了。咱们先调个小料，不是小料。按照自己的口味来吧，抓没有麻酱啊，油碟，倒里吧。想放啥就放点啥，自己喜欢的才是喜欢的。挺香。在自己的城市待太久了，今天去你们生活的地方看看，这也太丰盛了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吃了。哎呀妈，透红透红的，下里吧。哎呀，来吧。抓紧打开快乐水。今天还是来点白的，整一口。我对喝酒没瘾，喝也行，不喝不行，只是想在微醺中找到自己的快乐。先来一口尝尝，第一次吃这玩意儿不知道叫啥，我也没好意思问。还挺好吃，筋道的。都整出花来了，我以为是面条呢。这个是涮着吃的。哎，好。哎呀妈呀！这土豆子是不是比西瓜都大呀？简直太长了，跟血豆腐似的，颤颤巍巍的，特别的滑溜，烫嘴。此刻我一天的劳累已经烟消云散了。整一口。小时候不明白酒这么苦有什么好喝的，现在明白了，比酒苦的东西多了去了。我这辈子跟土豆子干上了，到哪儿都离不开土豆子，咋吃都吃不够。太辣了，来整一口。吃点喝点吧，上班只是为了在这个世上生存，却没办法让自己开心。什么是生活啊？一辈子都在省着攒着，无论是多抠钱还是没攒下，一辈子都处处为别人着想，但人还是得罪不少。你知道我最引以为傲的是什么吗？就是按照我自己喜欢的方式生活，不去讨好谁，也不怕被人嘲笑，更不会为失去什么而难过，只会为现在还拥有什么而庆幸。还40多度呢？哎呀妈，那人不热熟了吗？这嘎达。这个大姐说40多度，给我吓冒汗了。来，下一口。以前是快乐的时候才喝酒，现在是喝完酒才快乐。来一口塞牙神器，你们知道这是啥吗？吃喝玩乐不一定就是虚度光阴，想就去做，别等到回头看的时候，你对得起所有人，唯独对不起你自己呀。这就是我想要的生活，想吃点啥就吃点啥，花自己的钱，别装成别人喜欢的样子。突然间我明白了，其实生活就是自己哄自己，把自己哄明白了，就什么事儿都解决了。